灯笼高高挂，和生生世世，和一发开天。好家伙好家伙，我直接个锤子啊，直接特马又不是你最先出牌，搞得每次都是自己是主角似的。这死亡结论万的就是此级每轮都是 C 级除外，以后大家都是拼棋拼桌了。看来这星星傻根只知道怎么玩了，都知道出顺子为大家铺路了。铺路什么意思？不会吧不会吧，不会还有人不知道这四方接龙的规则吧？这四方接龙的出牌规则其实很简单，你出的牌要么能连起来，要么是同点数的牌，如牌桌上有八和九，那么你就可以出七或者十，但不能出勾，无非你能连起来，比如这样，再或者这样。你们说完了吗？说完了。现在这亮牌区每个坑位都有牌了，那是不是意味着我可以出任何牌了？你才知道啊。是啊，我才知道啊。现在是轮到我出牌了吗？你要是出啊，看好了，你要不起，废物，垃圾，垃圾，你们看嘛，大家消消气，烂泥扶不上墙不是没有道理的。既然这星星捕快不会玩，豆子又那么多，这不是好事吗？我陈刀仔就先动手了。和天涯海角，刀仔老弟，你这就太冲动了吧？这个模式玩的就是刺激，前期猥琐发育先积累，后期摸到好牌直接来一波大的，还是最划算的做法。我才不管那么多呢，弄闲大的豆子就不要等。和东南四五风，你看嘛，知道个锤子，这个模式就是谁能忍到最后，谁就是最后的赢家。这个道理我都懂，想要最后收一把大的，手里必须要有好牌啊。这么好牌，肯定是要一手的 W 啊。是啊是啊，大家都出了好几轮的牌了，肯定都是没啥好牌，因为谁要是摸到了七张 W 的话，一定是一张牌都不会出的，因为攒到最后收一波大的才刺激啊。不对，这星星土块好像就是一张牌都还没出。我操，姚万，不会让这星星土块真的摸到了？这个 W 不错哦，还能拍出我手里的牌，但是不是有点太迟了呢？和我操，七个 W， 宇宙洪荒，星星土块，你他妈，所有人都得死。和八宝琉璃塔，和四王相会，和千帆过尽，和雀上枝头，和天涯海角，和灯笼高高挂，和生生世世，和一发开天。Thank you.